前几天我刚在清迈通过网络法庭开完一个庭，案子其实不大，就是简单的买卖欠款，对方不遵守契约，并且颠倒黑白。开完庭的时候，我在桌前坐了很久。那一刻，我突然意识到一件事儿：这几年我已经打了6个官司了。不是因为我多爱打官司，而是因为很多事情，如果你不去处理，它不会自己消失。所以今天我想把这些感受说出来。来清迈之后的几个月到现在为止，我们的生活其实一直都没有真正的收尾。工厂遗留下来的事情还在继续处理，欠款的追讨啊、租赁啊、各种收尾的事务等等，还有一些你怎么绕都绕不开的管理问题。很多事情它并不是说发生在你的眼前就是当下，而是它一直就在那儿，像背景噪音一样，就持续的在消耗人。这些年里，我们几乎一直在打官司收欠款，前后5个案子，还有第6个在进行中。我都没有请律师，不是因为我觉得律师不重要啊。如果你完全没有法律知识，我反而会非常非常建议你一定要找专业的人。但是因为我之前做调查记者，多少积累了一些法律相关的经验，我也很清楚每一个事实是怎么发生的，因为毕竟是我们公司自己的事情嘛。我也知道这里面的逻辑事实，我心里是很清楚的。所以那段时间我几乎是一边整理材料，一边学习，一边往前走。因为打官司其实真的非常消耗人，这其中的艰难，其实很难用语言完整的描述。它不是那种说戏剧性的痛苦，而是一种很长期的、漫长的、反复出现的一种消耗。直到来到清迈的第5个月，我们所以现在依然还在网上开庭嘛。其实这个案子已经是去年的事情了。我一直还在继续处理着这些事儿。如果你问我打官司的感受，其实我觉得它更像是，边走边哭。它不是嚎啕大哭，而是那种你还在往前走，但眼泪会自己掉下来的状态。路上充满了痛苦、挫折、未知和沮丧。你不知道结果，不知道要花多久的时间，也不知道这一切到底值不值得。可能我浪费了，就是搭上了很多的时间、精力以及财力，但是最后得到的就是回来的这个金额，或者我能够拿到的这个判决，可能都不足以弥补我付出的东西。但是很奇怪的是，在那些几乎撑不下去的时刻里，人也会慢慢的长出一些信心。它不是突然变得很强了，只是某些时刻一点点的给你的一些力量。还有一点点对自己的确认吧。那种感觉更像是我好像还能继续往前走一步。每一次艰难得来的胜诉，挽回损失当然是很重要的意义啊。但是在这个过程中，来自家人、合作伙伴的支持、质疑、诋毁、谩骂或者攻击，以及各种有形或者无形的压力，都会被一并的放大。你会非常的清楚的看到谁是真正在你身边的，谁其实并不在。那些苦的、痛的、好的或者坏的，都会变得非常非常的清晰。也正是这些经历，让我越来越清楚地看到人和人之间真实的样子。在这个过程中，我也越来越意识到一件事儿：即使像对我这样有一点点法律知识和经验的人来说，维权依然是一条非常艰难的路。证据的获取、程序的繁复啊、时间的消耗，还有那个你永远无法确定的结果，都会一点点的消磨人的耐心和信心。那对更多的人来说，我想如果需要维权的话，往往注定连门路都找不到。这样的过程几乎是注定令人沮丧的，或者对这个世界失去信心的。也正因为这样，我反而越来越清楚，我还是想把这条路走下去，我还是想去做这些事情。一方面是当然是为了挽回属于自己的损失，这无可厚非，这是排在第一位的。但另一方面也和我曾经做调查记者的经历有关。因为我见过太多的那种放弃发生在看不见的地方。很多人他不是说他不委屈，而是太累了，或者说觉得拿这个对方没有办法，或者是因为不确定付出巨大的成本，觉得值不值得啊？更多的时候是不知道该怎么继续。
特别是如果涉及到的金额比较小，如果请个律师的律师费可能甚至都会超过你所要追讨的金额的时候，确实是不知道该怎么办。在这里我当然我不是想为自己拔高，也不是想把这件事儿说成一个什么宏大的正义感。我打官司现在怎么说呢？可能更多的是一种胆怯，是胆怯于这个世界它会不会真的变好，是胆怯于这个社会是不是会让善良的人无路可走。就比如说昨天开庭的那个案子吧，金额其实并不大，法官当时在庭上就说，这个金额如果你们能调解，也可以考虑调解一下嘛。我当时说我不能让步，因为原因有2个。第一，我的维权本身就已经付出了巨大的时间和精力成本，而被告什么都不需要付出。第二是我希望一次清晰的法律裁决可以让不诚信违反契约的人在下一次面对别人还打算这么做时，他能多一分犹豫。我希望规则真的能起一点作用，每个人都能够去争取自己本来应该争取的权益。这也是我过去做调查记者时在片子中会反复呈现的价值观。它其实并不宏大，但它是真实存在的。我今天分享这些并不是为了证明我自己有多能扛或者怎么样，也不是想告诉任何人你应该怎么做，或者给大家讲一个标准的开庭流程，因为法律是一件很严谨的事情，每个人的情况也不同。我只是想给正在路上的人一点点打气，就是很多事情不一定会马上有结果，也不一定每一步都走得漂亮，但你只要真的去做了，哪怕只是走了一小步，至少你已经给了自己一个交代。还有一件事儿，我想非常非常认真的提醒大家，特别是女性，就是不管你是处在就是做生意、商业或者平时的生活中，在任何能够发生纠纷的地方，千万不要不好意思。就很多时候不好意思恰恰是最容易伤到自己的地方，一定要能留下证明双方利益关系的东西，就是证据。能写下来的就写下来，能留下记录的就留下记录，能当下确认的就当下确认，因为这些东西才能保护你。并不是说不信任别人，而是在这个世界上，我们真的需要学会好好的保护自己。如果这些经历能够让你在某一个时间多一点勇气，或者少一点孤单，那今天我把这些说出来，对我来说就已经很值得了。